讓我們一同懷念順德同鄉李兆基博士，人稱四叔的恒基地產集團創辦人，3月17日逝世，享年97歲。香港4大家族大慈善家後人兒和光同塵 A Night Among Us 於 The Henderson 頂樓 Couch 39罕有地公開在預約的情況下，於2025年5月1日至5月5日 VIP 宴會廳舉行。展覽內容共分為4部分。第1章志存高遠，講述出身和志向，自幼習得經商之道。第2章開基創業，講述看準地產潛力，1973年成立恒基兆業地產有限公司。第3章福澤延綿，講述兒孫滿堂，擁有溫馨美滿家庭生活。第4章用物無聲，回顧如何着力慈善事業，對香港及國家的社會發展不遺餘力，回饋社會。